你好吗？我很好。最近因为疫情在家，发现不出门容易变胖，吃完一顿，很快就要吃下一顿。除了厨房，最常去的地方就是阳台。大扫除时，找到为了支持冰岛救援队买的仙女棒。有一天没风，在阳台玩了一会儿，在雪景和傍晚的深蓝色天空包围下，噼里啪啦的小火焰让心情也变得灿烂。你那里春天已经来了吗？要是上街可以穿短袖，真令人羡慕。我这里4月的冰岛依然在下雪，零下5度的天气。有个夜晚，雷克雅维克意外停止了供暖，盖2层棉被还是瑟瑟发抖。日照早已恢复正常，2个月后进入极昼，就再也见不到黑夜和星空了。乐华，去玩吧。积了雪的阳台是小虎哥最爱的游乐场，但对新来的小白，冻脚的雪还有点陌生。你看呀，阳台雪地的猫爪。可以看到，在我面前有各种各样的罐头，等，超级多，不同的选择，没有就是看到有恐慌的现象或者缺货的现象。在蔬菜水果区，你也可以看到这些黄瓜呀、番茄呀、冰岛产的蘑菇啊，其实真的非常的充足。不知道你有没有见过这种颜色的椒？然后茄子，不太吃的菜，还有这个大大的白萝卜。还有卖西瓜，这个是我们中国的苹果，你看这么多箱。现在我面前就是厕纸，你可以看到储备量也非常的多啊，而且不同的价位选择的也都有。原本担心疫情期间冰岛超市物资紧缺，结果虚惊一场，罐头齐全充足，面条和大米主食也一应俱全，泡面更是堆满货架。但我和你保证，都很难吃。一盒盒充满诱惑的草莓没有涨价，还在半价促销，冰岛暖盆的蔬菜也都堆满，带来无比的安全感。我不知道这个推理是否正确，冰岛人口36万，光是去年接待游客就有200万，现在没了游客，大量的本地物资也就格外的充足。超市包括工作人员在内不允许超过100人，到处也都有提醒，人与人之间保持2米的距离，还俏皮地说，我们呢，可以晚一点的时候再拥抱。收快递永远是一件令人愉快的事情，这是我很期待的一个包裹。冰岛配眼镜不方便，因为疫情就更困难。快递来自纽约的眼镜品牌 Haze， 设计是大牌，属于国际1线的品质，设计有高级感。Rihanna 也戴过。哇，好大一个箱子！哎，踩了。我了个去！我一定可以的！啊！正式的考虑一下人家的身高嘛。这副太阳眼镜是今年新出的明星款，镜面银色，镜框是黑红相间的颜色，镜腿是磨砂质感的银灰色，整体配色酷酷的，有质感，戴上去能修饰脸部线条。拍照好看，显脸小。就是它这里还有一个小小的字母链，哎，是在这儿，对对对。这副墨镜还能替换字母吊坠，扣上有一种专属定制的感觉。因为觉得 M 造型最酷，所以我选了 M。这样子，挤一下就打开了。包装是一个浪漫的星空盒子，不但可以当做眼镜盒，也可以当做搭配衣服的手包。太阳眼镜我会很谨慎，如果不是专业的，非但不能保护眼睛，还有害。这副眼镜用的是法国进口的专业镜片，额外有一个功效，能防止阳光照射对眼周的损害。戴上墨镜，视野清晰，开车安全。最重要的一点，所有材质都很轻，架在鼻子上也非常舒服。我近视325度，选墨镜时候也看中了2副平光眼镜，在 Haze 买镜框，配度数是免费的。
实很漂亮，很精致哎，而且很轻便。看一下，这副眼镜很轻，周末窝在沙发上看书，一整天戴眼镜也不会压鼻子和耳朵，甚至没什么存在感。镜框上雕刻了 logo， 细节精致，日常使用，戴着上班看起来专业，出去玩拍照也上镜。还有这副 oversize 大方框，相对有点重量，但很修脸型，金色还能提亮肤色。从来没有在冰岛叫过外卖，今天难得不做饭，就准备叫一下外卖。就很好奇，在冰岛叫外卖会多久到家里面？也很好奇，他外卖会送上门来吗？还是放在楼底下要自己去？在冰岛呢，可以下载这一个 app Domino Iceland， 可以选冰岛语或者英语啊，当然选英语。偷懒。Continue 8636，好多味道呀。其实这里还有 offer， 就是有一些不错的一个价格。好，可以选择披萨。我想要吃的是 sweet and spicy， 哇 ，cheese 还可以选择 pepper cheese。Side dish， 当然是快乐肥宅水啦。小哥送外卖的时候，看见小哥手上还戴着手套，就非常的谨慎。冰岛保持2米的距离，所以他背对着，然后这样子，小心一点。是3800冰岛克朗，是包括了瓶大的可乐，还有这个面包和披萨。来拆一下看一下，哇，啊，好大一瓶！小虎哥，麻烦你让一下。然后这里是，这个是送的一个 side dish， 披萨来了啊，好饿。其实它来的还挺快的，晚上8点40分的时候下的单。对，今天吃饭好晚啊，现在是9点05分，也就是说在冰岛叫这个外卖，它25分钟就送到了，好快。好，这就是披萨。好了，最近发生的快乐小事先说到这儿。想起10年前在巴塞罗那的公司实习，那是因为住在总是阳光灿烂的夏天里而觉得满足。午休和同事跑去海边，下班后又有一群朋友围绕。现在的日子不太一样，冬天很长，1年不怎么见到太阳，身边的人保持距离，不知是我太冷漠，是大家腼腆，还是冰岛语难到变态。但奇怪的是，我依然觉得满足。自从搬来，一直都清楚，并不是冰岛有多好才住在这儿，而是无论在哪儿感到舒服，喜欢自己此刻的模样，对生活滚烫的好奇心从不改变，那么所在的地方都是天堂。别忘记，下周见。